极致是我的渴。不只是我，每个人的渴都该被听到。我听见你的渴，是坚持自己的风格，去创造更多元的审美。你的渴，是秀出实力给世界看。你的渴，是不被循规蹈矩束缚，让热爱自由。你的渴，是有话就要直说，是有理就要升高。心中有渴，就要大声释放。透心凉，渴释放。雪碧。